俄罗斯总统普京从去年12月23号以来首次针对乌克兰情势发表谈话。普京指控美国和盟友忽略俄罗斯的安全要求。Но уже сейчас понятно, я проинформировал об этом господина премьер-министра, что принципиальные российские озабоченности оказались.普京要求北约不得纳入乌克兰，不在俄罗斯边境部署攻击性武器，并且撤离在欧洲东翼的北约部队。美国和北约都认为行不通，予以拒绝，但还是在上星期提给俄罗斯书面回应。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俄罗斯外长拉夫洛夫在星期二的通话显示，美俄僵局没有进展。布林肯表示，如果莫斯科真的没有计划入侵乌克兰或者推翻乌克兰政府，现在就是撤除乌克兰边境俄国军队和军备的时候。The door to diplomacy remains open. We don't know what decision President Putin will make. De-escalation will, of course, make that diplomatic path easier moving forward. 普京认为，面对美国挑衅，俄罗斯必须防卫自己，表示华府没有考虑乌克兰的最佳利益，而是把乌克兰当作限制俄罗斯发展的工具。普京说，莫斯科仍然愿意进行外交对话，希望见到满足各方考量的解决方案。外界认为，美国如何处理乌克兰危机，被北京视为评估美国因应台海危机的机会。前一天在联合国安理会，美俄唇枪舌战，大陆则是支持俄罗斯。当前急需的是静悄悄外交，而不是麦克风外交。美国和欧洲持续试图以外交化解危机，美俄外交高层通话，英国首相强生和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会谈，法国总统马克宏也将和普京面对面，而美国国务院则是在继乌克兰之后再下令白俄罗斯使馆的眷属撤离。 TVBS 新闻黄松浦、倪家辉，美国华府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